I say it's non-profitable, right? No, it's not like that. You just have to compress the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cycle. If in a short period of time you can gather enough clinical trials, you will get a quick approval for production and listing. And as soon as you get listed, this will generate huge profits. Compress? How? I just remembered I have something to do. Kylie, would you mind looking after Daniel? Okay, sure. You guys go, no problem. Dr. Jones, join me, please. All right. All right. Have a good night. Good night. Dr. Jones is a little weird, but he's very good at what he's doing. Yeah.哎，一直都听说啊，咱们霍队京剧唱得好啊啊！咱们欢迎霍队给咱们来一段，怎么样？好，欢迎！来一个，喝口酒，壮个胆儿。这一封是新来的桥，天之黄忠成功劳，站立在营门三军交，大小二郎听更妙。头痛鼓战烦躁，二痛鼓金战袍，三痛鼓刀持鞘，四痛鼓把兵交，向前国具有伤。退后难免的是一刀，三军于也归营好。来，霍队。伙伴，真了，部队，来，部队，你还有这个，哇，太棒了！好了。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cannot be connected for the moment.
下雨了。这儿岛秋天的蚊子特别的多。这是我研究所自己做的塔香，不光能驱蚊，而且提神醒脑，味道特别的好。记得那会儿你老到我们家的药房里面偷东西，我们还是那样认识的。那个时候我们全家就靠一个小药房活着。好像有一次你是因为有几个小流氓打架，然后去我们家偷药，要给那些小流氓包扎。他们都是我最好的兄弟。还记得吗？你还带着他们去我家偷酒喝，尝尝。来，我们是不是偷了一瓶特别贵的？当时确实觉得很贵，现在想想好像就100多块钱。小的时候，日子多无忧无虑。后来我们成为朋友，然后就是因为我有你，还有那群小流氓这样的朋友，所以学校里面都没有人敢欺负我。是吧？而且后来我们俩还变成最好的朋友。你还追了你最好的朋友。有一件事一直没问你，我记得阿姨的身体不是一直都很好吗？怎么这么突然？真性禽流感。2周。短短2周时间，一个好端端的人就没了。Sorry。他临走之前还问我天成去哪儿了，我不知道怎么回答他。那段日子应该是我人生当中最困难的日子，是向晚陪我度过的。所以，我才决定，他才是那个值得我托付终身的男人。也是那个时候，我心底里暗下决心，我对我自己发誓。一定要弥补这个遗憾，所以我要做这个新药中心。不仅如此，我还要喂，你终于知道接电话了。周医生你好，我是梁凯丽。梁小姐。天成现在在我家，我们刚吃完团圆饭，现在我们在喝酒聊天。你有什么事吗？那可以让他接电话吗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天成浪漫随性，你安分守己，你们2个不合适。而且，天成不是也跟你说过想跟你分手了吗？那你让他自己跟我说。他不想自己跟你说，让我转达。我觉得这个答案应该已经很明确了吧？怎么了？我太残忍了吗？啊，不会。其实这样是给女人最好的答案。我是为了她好。同意。来，庆祝一下，你重获自由。
周月。啊，是我。我说这办公室亮着灯呢，原来你在这儿呢。哦，我睡不着觉，拿本书看看。哎，你这是？那个我也睡不着，所以就是翻翻资料。在当李院长吧？没有。周爷，他可能还真是有事儿。来，给他点时间，让他自己处理啊。不等了，没这个必要，我会请示。好。今天还是没有病人吗？没有，都要无聊死了。那正好，休息休息。所以，外头还有那些我的流言蜚语吗？没有。红姐，有，那又怎么着？请几天假，躲开啊？请假有什么用呢？不请。死扛啊！扛呗，必须得扛啊！这样吧，我给你出个主意。你记得我原来兼任过院里保健部的主管护士吗？我们保健部办的孕妇学校，教孕妇产前产后的瑜伽、孕期的各种球操，特别受欢迎，有印象吧？好像是有点印象。那咱们可以在这儿也办一个孕妇学校啊！我可以找几个比较有经验的护士，像黄淑慧、普莎他们，我先把他们教会了，然后他们可以免费教岛上的孕妇，而且有个规定，只要他们挂你周医生的号，就可以优先报名。这个主意怎么样？干嘛？你太厉害了，红姐！以后还去领导那儿告我床位的事儿吗？去啊。不是去告状，是告诉领导，告你啊，大功劳，主意好。哎呀，夕阳真美啊！没有红姐才美啊，因为你是红姐。放心吧，你是个好医生，会有很多病人需要你的。谢谢红姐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做2个拉伸动作哦。首先要注意我们的双脚要与肩同宽哈，然后嘞，慢慢把胸前的这个小球举过头顶，吸气举过头顶，呼气，慢慢向我们的右侧移动，拉伸我们的左侧肌肉，保持3个呼吸。然后慢慢的回到中间位置，慢慢，先出去。你们好，请问你们是？你们教的可真好，我们也想学这个。没问题啊，来进来吧。周医生，我想挂你的号，在你这里做产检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我们先去检查一下，看看你们适不适合做操，好吗？好，谢谢。慢点，慢点。谢谢哦。小心啊，小心楼梯。拉伸我们的左侧肌肉，呼吸，吸气，保持3个呼吸，3、2、1。那么我们说的优生，就是希望每一个家庭都可以生出健康的宝宝。比如说像婚前身体检查、孕前身体检查，包括孕期当中戒烟戒酒，还有避免近亲结婚，都是优生的第一步。然后我们现在讲一下忧郁，比方说接种疫苗、卫生保健，或者是宝宝到一定年纪需要去上学等等。
星星，你信不信自己不会新小宝宝？那你凭什么教我们新宝宝？请大家安静一下。没错，我小时候因为一起车祸，造成了盆骨破裂。这个情况的确会导致女生生育能力受到影响。但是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通过身体检查得到的结论是，我的生育能力是正常的。什么叫盆骨啊？盆骨，大家跟我一起看这幅图，盆骨就是臀部这一块位置的这个骨骼，这个位置用来承托胎儿。可是你刚才说都碎了哎，那怀了宝宝还拖得住拖不住啊？是啊，他这个都碎掉了，你怎么知道？这样是。这个问题呢，就回到我刚才说过的优生这个问题上。比如说，我们结婚之前要做婚前身体检查，那孕前要做孕前身体检查，为了确保夫妻双方的身体都是适合去孕育健康宝宝的，要有这个条件。所以像我这样的情况呢，如果我要结婚，我要生宝宝，我就一定要按时检查。那你不会觉得不吉利吗？一个接生的医生自己不结婚不生宝宝，总是让人不放心呢。是嘛，事情不是他都讲得跟你接生，他们不知道的那个过程。我给大家讲个故事吧，在我们中国呢，有2位非常著名的妇产科医生，一位叫做林巧稚先生，另外一位叫做梁义文先生。林巧稚先生呢，他一生都没有结婚，但是却接生了5万多个宝宝，被我们尊称为万婴之母。而这位梁义文先生，他从医60多年，治愈了非常多不孕不育的患者。这2位女医生都没有自己的宝宝，但是却为千家万户带来了很多很多健康的宝宝，就没有人会觉得他们是不吉利的，反而有很多的家庭都因此而感谢他们。好了，今天的讲座内容就是这样。然后特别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这是我从中国带过来的妇产科手册，是我们中国的妇产科医生呢亲自编写的。当中有很多产科、妇科的知识，可以给大家平时日常有很多的帮助，所以大家可以传阅一下。可以传阅一下，可以传阅一下。所以报告你看了？看不看很重要吗？哇，没想到啊，我之前都不知道这些哎。讲得很好啊，很专业哦。是啊，是啊。哎，可是你有没有发现他自己好像一点都不在乎哎？可能真的是没什么的吧。哎，你们来不来啊？来呀，有凉茶喝，还有水果咖喱。是啊，不要来啦。哇，婆婆她是很迷信的。扛住了。你也不看看我是谁？我是周月。就是因为你是周月，我才觉得你扛不住。真是没想到，在这么多人面前说出自己的隐私，这个心理关算过了。现在的周月不一样了，我想通了。以前不敢去面对，但现在想想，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不过他们还会再来吗？那就不知道了。不过这种传来传去的传闻，只要光明正大的说出来，至少大家不会疑神疑鬼。心理建设不错啊。我可是新的周月。
走了。太热了，你说这都过了中秋，怎么还这么热呀？这是热带，已经中秋了，过年也热。哦，对啊，哎，那过年也热的话，咱就全队去海里游泳，来个泳装贺新年，怎么样？你别等过年了，现在就去吧，这样多凉快。我去了。大家注意了啊！怎么了这是？村公所与乔氏集团商讨启用本村土地，以建设乔氏新药中心和善维医院。此项征用计划相关审批手续均已备齐，征用的范围之内的所有村民呢，都可以迁居至乔氏西区新建的楼房里啊。拆迁？怎么之前也没听说过？大家当然好了，不用住在这种破平房，不下雨啊还漏水啦。你们听我说啊，大家我们一起搬啊，及时搬上楼多好啊，对吧？好个屁呀！你们一个个也不拿镜子照照自己，搬到楼上就是上的人，哪个向上的人脑子坏掉了？乔尔志，你骂谁？我骂你呀！老乔，你老婆天天骂你没出息，你不搬，小心她气问你，对吧？我不后悔啊！行，你们搬了，你们看看，你们脑子都坏掉，没人救得了你们哈！你们搬，什么都不懂。不搬楼多好的事情哎！我们回去准备一下，好，走吧。我们来临水村做什么？跟我来就知道了。以后我们的新药中心就在这儿。那村怎么办？搬迁。向晚说，这里的村民世代务农，生活都比较艰难，所以如果给他们一些钱，他们也会很高兴。对于我们来说也比较好操作。善维医院就会在那边。哎，老乔。哎。李院长，你能不能跟乔先生讲一下，不要征用我们村子的土地？为什么？给你们钱让你们搬到更好的地方去，有什么不好吗？梁小姐，这条村子从我太爷爷那一代就开始了啊。它虽然破旧一些，但是它干净清净。搬到西区有什么好嘞？又吵又闹，水电煤气、小孩读书全都要用钱，那些拆迁费根本不够花了。乔先生，你不能光为自己着想，要为你的孩子着想。孩子只有搬到西区去，才能受到更好的教育，才有更好的将来。如果你真的为你们村子着想的话，那你也要为你的下一代和下下代着想。梁小姐，你不要跟我讲这些，我跟你讲，要想有以后，首先现在得活下去。我老乔没有什么本事，养了几头猪，家里种了一些菜，路边开一个摩托车摊，我开心得很。但是搬出去我能做什么呢？养不了猪，种不了菜，你叫我们家人怎么活？我虽然没有本事，但这里没有坏掉。村子里那些人，听到哈要搬迁，高兴的跟天上下金子一样。天上怎么可能下金子嘞？那点拆迁费早晚有一天会花光，有他们哭的时候。真正说金子，这片山这片林才是我们的金子，靠它养活了我们好几代人嘞。没错，没想到这个村子里面最聪明的是这个老乔啊。老乔的生活也很好，但是你不得不承认，你们这边很落后。前一段时间的小儿麻痹疫情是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你们没有足够的知识，没有科学知识和现代医疗，所以乔丽才家的阿山和阿林现在才终身残疾。如果你不改变这个现状的话，这里，如果你们不改变这个现状的话，将来下一个人是谁成为这个牺牲者，成为这个受害者，你难道不去想一想吗？人不能光看眼前，还要为以后着想。梁小姐，我跟你讲啊，你一个外人懂个屁呀！哎，老乔，不要激动。现在有多少人不愿意搬？就几个，那些人一个个跟捡了钱一样，恨不得明天就搬进去，跳进金矿还是横空，谁知道嘞？
老乔，我知道你现在情绪非常的激动，但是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们这样做是为了这个村子好。将来这个村子会改造成一个医院，而新医院的院长就站在你的面前。李院长，我听别人说你在公立医院辞职了，原来是嫌公立医院钱少，到私立医院赚大钱哈。你这个话什么意思？医生就不可以赚钱吗？Kelly，你刚刚不也说因为赚不到钱，所以你不想搬迁吗？我开了这么多年机车店，我一直以为开机车去旅行的人想要的东西和普通人不一样。李院长，我一直觉得你要的跟普通人不一样。哦，做了私立医院的院长，你应该没有机会再开机车了哈。边三轮机车我也非常喜欢，如果你不需要，随时可以卖回给我，我大红脸原价收回，不算你折旧。成交。走吧。等一下，我有话找你谈。郑母校，恭喜你，当院长了。谢谢。我想过很多种你离开友好医院的理由，比如说像你可能爱自由，喜欢一个人，也不愿意在同样一个地方待很久，又或者是因为我。当然还有其他的原因，但是我万万没想到你是因为利益。这里需要我。你们为什么要在这里建医院？我们想要提升东区的医疗水准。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哪里奇怪？那反正这个村子也要被你们征用了。作为同行，我有一件事情想要提醒你这是鸡，有什么奇怪的吗？金马克氏症？不对，我之前下乡见过，基马克氏症不是这样的。所以呢？我们都知道，要控制病毒的传播，病毒的源头很重要。扎尔岛上脊髓灰质炎的疫情虽然已经控制住了，但是源头在哪儿，一直没找到。这个源头很蹊跷，这个死机也很蹊跷。之前乔先生的包裹也很蹊跷，刚好。这些所有东西都觉得很蹊跷的时候，乔是要在这里建一所医院，当然我现在还不知道，也没有任何头绪。可是，如果你要加入乔氏，我希望你能想清楚。你知道什么让我觉得很蹊跷吗？身为一个妇产科的医生，在做这种事情，你太自以为是了。把你们医院顾好吧。
Kelly，走吧。他跟你说什么？就恭喜我当院长。哎，我去借个厕所，你先去车上等我吧。OK。作为同行，有件事情我想提醒你。一只死鸡，有什么奇怪的吗？我们都知道，要控制病毒的传播，病毒的源头很重要。这个源头很蹊跷，这个死鸡也很蹊跷。身为一个妇产科的医生，在做这种事情，你太自以为是了。你小心啊！好。哎呀！哎，怎么了？刚才那死鸡呢？就在这儿那个。死鸡呀？是不是雨太大给冲走了呀？怎么可能下雨把一只鸡给冲走？又是发大水。那咱走错地儿了？不能啊！我们刚才也是因为从这儿过来的，然后走到这儿。树下面，对啊，就是这儿啊！我刚才在这儿拍个照的。月月，闹鬼了！哎呀，别闹！闹什么鬼啊？大白天的。再说了，鬼要个死鸡干什么？不是，那月姐，村子里这么多鸡，你要这只死鸡干嘛呀？我觉得这事有点奇怪。刚刚下了这么大一场雨，这会有人来，还偏偏这么巧就来了，然后还就看到死鸡了，还把它捡走了，这个有点太奇怪了。我觉得你挺奇怪的。走吧。去个厕所去这么久？借了好多家才借到。
都已经8点半了，太晚了，我要回去了。因为你看小说看太入迷了，我第1本都没有看完，你都看到第2本了。我是习惯了，从小到大看书都挺快的。你这样的，按照现在的流行语说，应该是学霸。什么学霸，顶多也就是个书虫吧。不要谦虚，连 Daniel 跟周越这么聪明的人都对你佩服得不得了，说明你真的很厉害。你这么厉害，带着我这个笨女孩，是不是很不愿意啊？你不笨啊，我觉得你挺适合做医生的，就是心理承受能力差了点，需要锻炼。我这么说，你不会生气吧？不会，其实这段时间我也反省过我自己了，而且我要谢谢你上次骂我。你别提了，上次那事儿，其实我就是这样，想到什么就说什么，也挺容易得罪人的。哎，我要是有什么缺点的话，你一定要告诉我。你干嘛这么紧张？我们又不是在开反省会。那乔医生今后有什么打算？是打算一辈子做医生吗？廖医生呢？你是从什么时候想做医生的呀？我，说了你别笑我。其实是因为一部电视剧。电视剧？对啊，我这个人啊，除了平时爱运动、爱看书之外，还挺爱追电视剧的。我记得那会儿是我10几岁的时候吧，当时周越出了场车祸。周医生车祸？他的车祸非常严重，在医院住了好一段时间。我跟他是邻居，从小一起长大，所以关系非常的要好，所以就托我给他送书送吃的。正好我妈租了一个电视剧录像带，我现在都记得那个名字，叫《妙手仁心》。哦，我也看过那部电视剧，是香港那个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觉得医生照顾病人，给病人看病的时候，真的太帅了。我当时就想，要是我能那么照顾周越就好了。哦，原来你还喜欢过周医生啊？哎，那不是喜欢，那是小时候的一点想法。我跟他不来电，虽然所有人都觉得我们很般配，但我们都知道，我们就是兄妹，是家人。后来就因为迷上了做医生，我找来了各种医学的书籍来看。周越出院以后，他也迷上了做医生，我们就一起考上医学院，我就这么成了一名外科医生。你说好不好笑？因为一部电视剧，我就变成了医生。不会啊，我是因为喜欢小动物，本来想做兽医的。哦。可是 Daddy 不允许啊，所以我就赌气，出国学医了。但是现在想一想 ，Daddy 也许是对的，我可能真的不适合做医生。干嘛这么说？我觉得你挺适合的，关键是自己要有信心和抗压能力。乔医生，你别送了，你现在脚还没康复呢，你这万一又扭了怎么办？我都已经不做医生了，还叫我乔医生啊？叫我 Cindy 吧。怎么啦？我的名字很难叫吗？还是你觉得我的名字不好听啊？不是 ，Cindy。好了，那你赶快休息吧。既然我已经不做医生了，那我们2个也就不是同事关系了。以后能不能换一种方式相处啊？不好吧？我是说像朋友那样，这样也不行吗？啊。Good night， 赖医生。Good night。
Thomas. Thomas. What are you doing here? It's late. Do you know what time it is? It's midnight. You have a man here in your house at midnight. Have you no shame? Thomas, you talk like Dad, but you're not Dad. Don't be so serious. And you have a responsibility to be mindful of your behavior when Dad was alive, and you have that responsibility still. You're the only daughter of the Chow family. So what is Kelly?